欢迎来到小五故事会，今天小五带来望线现代篇夏日限定第163期。还是没有安全感吗？听魏无羡这么说，蓝忘机心里才好受了些。原本因为五年的暗恋，也因为魏无羡总是转头就把他忘了，他在魏无羡面前一直没有安全感，总是希望把一切做到最好，把魏无羡照顾得无微不至，以此来寻求安全感。想魏无羡说的那种不要他的话，说着无心，但听着确实会在心里留下裂痕的，这种玩笑不能开。蓝忘机缓和了脸色，抬手在魏无羡头上轻轻揉了揉，努力掩藏着眼底的不安和躁动，但还是被魏无羡一眼就看出来了。蓝湛，魏无羡心疼地揉了揉蓝忘机的脸颊，还是觉得没有安全感吗？蓝忘机不语，只是掀起眼帘看着魏无羡，抱在魏无羡腰间的手，手指轻轻动了动，像是要收紧力度，却又极度隐忍的样子。这让魏无羡心里弥漫起了密密麻麻的愧疚。他双手捧起蓝忘机的脸，在蓝忘机唇上细细的亲吻，给人保证，你放心，我这个人虽然大大咧咧的，对不上心的人和事总是转头就忘，但我早已经对你上心，且动心了。我会把你放在心里记一辈子的，以后再也不会忘了，除非你不要我了。魏无羡舌尖轻轻舔了舔的蓝忘机委屈的长睫，否则我永远都不会再忘记你了。蓝忘机轻轻嗯了一声，表上依旧冷淡，心里却多少有了些许安慰。能听魏无羡说这些话，莫名觉得自己被喂了一颗定心丸一样，刚刚还泛着苦涩的心，此刻却像是被人浇上了一勺蜜一样，甜甜的，暖暖的。不会的。蓝忘机把魏无羡拥入怀里，紧紧地抱住，把下巴埋在魏无羡的肩窝里，鼻尖轻蹭着魏无羡脖梗上的软肉，贪婪地吮吸着魏无羡身上的体香，一眼足够铭记一生。蓝忘机闭上眼睛，脑海里又依次重复起那年夏天的午后，魏无羡就像神使一样从天而降，把他从小混混手中救走。他说，我永远都不可能忘了你的。蓝忘机的声音有些委屈，却藏着坚定，越是这样越是惹得魏无羡心疼。蓝湛，魏无羡轻轻唤着蓝忘机的名字，不知什么时候为了安抚爱人，魏无羡已经不知不觉跨坐到了蓝忘机大腿上，他双手捧着蓝忘机的脸，小心翼翼地亲吻着蓝忘机的唇和下巴，本意是安抚，在蓝忘机看来却像极了求爱。于是猛地一个翻身，魏无羡被狠狠地压到了身下，密密麻麻霸道却不失温柔地吻落在魏无羡唇上，顺着下巴舔舐到喉结，再含着胸前那一点凸起用牙尖轻轻去刮，同时伸手隔着裤子握住捏了捏，激得魏无羡身体一颤。魏婴，在这里可以吗？蓝忘机说着已经伸手扯掉了魏无羡的上衣，虽然是询问的语气，却并没有给魏无羡拒绝的机会，直接抱着魏无羡翻了个身，东西已经抵到了魏无羡的骨间。魏无羡被摁着动不了，只能忍着头皮发麻的感觉，把半边脸贴在沙发抱枕上，被蓝忘机手臂抱着腰，强迫着他把臀部撅起来。蓝忘机的动作有些暴躁，却又不失温柔，每一下顶弄都能恰到好处的让他舒服到身体站立，身也忍不住从齿间溢出。五，蓝湛，你进太深了。被快感压得难以承受时，魏无羡却只能仰着脖梗，把自己的喉结贡献出去，然后伸手紧紧环在蓝忘机的脖梗上，闭着眼睛喘息，声声呻吟随着身体的耸动变换成各种不同的音调。不深。蓝忘机一面律动，一面把唇贴在魏无羡耳上暧昧的哄道，深点才舒服。你。魏无羡被弄得说不出话来，最后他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睡着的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才从沙发和窗台餐桌等地回到卧室的。
只是第二天起床去洗漱的时候，才从镜子里看见自己身上可怖的吻痕，从锁骨一直延伸到大腿根处。魏无羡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默默出神了几秒，才突然想起来似的，伸手揉了揉自己的后腰，咬牙切齿的想要把蓝忘机揍一顿。那人却早已逃跑，只在餐厅里留了早饭，附带一张纸条：魏婴，早饭给你做好了，起床记得吃，早安，爱你的一天。捏着纸条愣了愣，魏无羡满腔的火气又被这句爱你的一天给浇灭得干干净净，只好忍着腰身酸痛坐下来吃蓝忘机出门前给他做好的早饭，嘴角忍不住的上扬。突然陈述的电话打了进来，是关于林佑。魏无羡嘴角的笑意缓缓凝固，眼神也随之阴翳起来。